这是猫女士，她有自己最喜欢的事和最不喜欢的事。故事将由2位母语者读2遍，一遍慢速，一遍长速。慢速。猫女士是一只暹罗猫。她最喜欢的事情有3件。她第一喜欢的事情是晴天。晴天的时候，她觉得非常快乐。她会在家里跑来跑去，从这个房间跑到那个房间。她总是跑得很快。猫女士第2喜欢的事情是吃饭。她每天吃2两猫粮。2两就是100克。有时候她也吃一些鸡蛋和鱼。她还会请自己的好朋友吃饭。睡觉是猫女士第3喜欢的事情。她每天要睡10几个小时，因为她不上学，也不上班，所以她有很多的时间睡觉。猫女士最不喜欢的事情也有3件。猫女士第1不喜欢的是邻居的狗。那只狗比她高，比她长。她不希望离它很近，她希望离它很远。猫女士因为不喜欢那只狗，所以也开始不喜欢邻居了。猫女士第2不喜欢的是电脑，因为妈妈常坐在电脑前上班，不和她一起玩。猫女士第3不喜欢的是寒冷，因为寒冷会让她的毛变黑。去年，猫女士的身体是白色的，今年她的身体比去年更黑了。你有自己的宠物吗？它最喜欢什么？它最不喜欢什么？长速。猫女士是一只暹罗猫。她最喜欢的事情有3件。她第1喜欢的事情是晴天。晴天的时候，她觉得非常快乐。她会在家里跑来跑去，从这个房间跑到那个房间。她总是跑得很快。猫女士第2喜欢的事情是吃饭。
他每天吃2两猫粮，2两就是100克。有时候他也吃一些鸡蛋和鱼。他还会请自己的好朋友吃饭。睡觉是猫女士第3喜欢的事情。她每天要睡10几个小时，因为她不上学，也不上班，所以她有很多的时间睡觉。猫女士最不喜欢的事情也有3件。猫女士第一不喜欢的是邻居的狗。那只狗比她高，比她长。她不希望离她很近，她希望离她很远。猫女士因为不喜欢那只狗，所以也开始不喜欢邻居了。猫女士第2不喜欢的是电脑，因为妈妈常坐在电脑前上班，不和她一起玩。猫女士第3不喜欢的是寒冷，因为寒冷会让她的毛变黑。去年，猫女士的身体是白色的。今年，她的身体比去年更黑了。你有自己的宠物吗？它最喜欢什么？它最不喜欢什么？恭喜你完成了这个练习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不要错过其他练习哦。拜拜。